乘风破浪的姐姐黄圣依组自我介绍引爆笑，可谁注意到魏大勋的表情？最近最火爆的综艺节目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，相信大家都看了吧？不得不说，这档节目真的是给了大家很大的惊喜。虽然前有《青春有你二》和《创造营2020》这两个选秀节目，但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仍然是热度空前。不得不说，这些姐姐们的表现真的是太圈粉了。张萌、伊能静、黄圣依这一组在节目中其实是不太被看好的，人气和其他的姐姐组比起来也没有那么高，并且在网络上也是频频有争议出现。于是在自我介绍的时候，几个姐姐就给自己起名为魔人的小作金组，真的是自黑停不下来。不管怎么说，只要是上了节目，一定是要注意表情管理，这也是属于艺人的职业要求。三位姐姐无论如何是来这里参加比赛付出努力的，魏大勋作为主持担当应该公平对待和看待。不管魏大勋平日里多么的大大咧咧，在节目中确实是要注意加强表情管理了。身旁的黄晓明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。